看，这条起码有1斤。你看这个老豆，哇！你看外面这个大喷枪，不得了，这来的好大，这个是老江洞啊！来，我们从上面往下抠，看能不能把它赶到那边去。这条鳝鱼应该在那一节。OK， 摸到这个洞了，哇，好空啊！它洞里面，看能不能赶它出来。来了，来水了，来，有点感觉，来了，应该是来了，大尾巴，哇，1斤有没有？别急，压力不够，再抽，再吹，再抽，再吹，哎呀，赶不动，压力不够，尾巴在这摘着呢，这条鳝鱼好大呀，别着急，还想往里跑。还想往里跑，还想往里跑，是啊，哎呀，哎呀，再来点，再来，没力了呀，别急，来，再吃，直接炒了，哇，炒，还想跑，还想跑。往这边来了，难接手。哎呀，撑不住了，这鳝鱼好大，力气特别大。到这来了，到这来了，我就知道，来，想跑，这条鳝鱼不得了。我到这边来说，赶它过去。应该这边来了，果然没错。来，哇，有没有1斤半？这条黄鳝今天的扛把子起码1斤半，不得了！这个汤100块钱，咱们要吃猛皮啊。但是它这个就是什么呢？干了晒了一段时间，导致这个鳝鱼洞里面没有水，耸不动它，太费力气了。不过说真的，真的值得。这条黄鳝得劲啊！来，走，找头牛，咱们继续找。那个，现在咱这个小汤已经做完了啊，给大家看一下，100块钱招了多少鳝鱼？你们感觉咱们是亏还是赚？哎，直接到船里面吧。我待会刚好把它通洗一下。这就是咱们这天的收获啊，1个小时左右。我那个乖乖。如果说天天都遇到这种资源，100块钱的话，赚大了呀！你看这种9两都有啊，这种鳝鱼，我估计一条就值50块钱。好，这条鳝鱼起码1斤3两啊，咱们就留给那个爷爷。说真的，他一个人也挺不容易的。虽然说这个汤是咱们包下来的，但是给他留一碗吃嘛，这条吃一碗应该没问题。来吧，爷爷。把这个鳝鱼拿过去，拿去吃。来，你拿个东西来装，你拿去吃。不要紧啊，我拿个头。这个应该他吃一顿没问题啊。这条鳝鱼起码是1斤3两，我感觉。走。那行，那我们就走了啊。真大个鳝鱼啊！啊，是的，是的，你拿去吃啊，你拿去吃。你好呢。行，那喜欢户外的啊，可以给看娃点个关注，点个赞啊。然后我们就先撤了，咱们下期再见，拜拜啊。